爱因斯坦为什么会被公认为是迄今为止最伟大的科学家呢？因为爱因斯坦提出的相对论超越了牛顿定律。爱因斯坦认为牛顿定律只是在速度远远小于光速或者物体质量不大的时候才成立。牛顿定律建立在绝对时空观这个假设之上，而绝对时空并不存在。他认为呢，时空是相对的，这就是相对论这个名词的来历。大家好，我是无形之人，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爱因斯坦是怎样得出这样的结论的呢？这个结论呢，是建立在光速不变的前提下的。光速在任何惯性系中保持不变。根据这个假设，时空呢是相对的，因为时空不变，光速不可能是一个常数，所以只要证明光速不变，时空肯定是相对的。这里呢，我还是举一个例子来说一下吧。在一列高铁上，两个绝地武士呢，一个在车厢头，一个在车厢尾，他们呢用激光剑决斗，两人同时发出激光。在车厢的乘客看到的情景是怎样的呢？是两个人同时被击中，因为呢，他们两个之间的距离是相等的，而光呢通过这个相等的距离呢，那么时间也就是相同的。而在这个时候啊，地面上也有一群观众，以他们所在的位置来看呢，那车头发出的这个激光啊，与车速的方向相反，那么呢，速度就会减慢；而车尾发出的激光呢，与车速的方向相同，那么呢，速度就会加快。那么按照这个惯性系呢，按道理看到的呢，就是应当车头的人呢先倒下，车尾的人呢后倒下。但是因为光速不变，地面上的观众啊看到的也是两个人同时被击中，同时倒下。对于地面上的观测者来说，这个就不符合速度叠加的原理。这个说明呢，在不同的参考系下，速度是相对的。那么速度呢等于距离除以时间，那么速度是相对的，说明距离和时间呢也是相对的。根据光速不变的原理，就能推导出它们在不同的这个惯性下，时间和空间的这个变化规律。这就是著名的罗伦兹变换公式。这个公式呢，并不难。现在学这个专业的大学生呢，都有这个能力能推导出这个公式。根据这个公式啊，可以产生很多呢叫做有趣的现象。而这些有趣的现象呢，为什么我们观测不到呢？是因为我们的速度啊远远小于光速。如果有一个物体接近光速的话，这些有趣的现象呢就会产生。我这里呢就以科幻小说的这样的一个方式来举例吧。假如呢有超人，那么超人呢以光速来到地球，当他以光速飞行的时候啊，地球啊他根本就看不到。为什么呢？因为在光速飞行的时候，空间会变为零，所以说呢，所有的尺寸呢都会缩小为零，所以说它根本看不到地球。只有当它的速度从光速的不断的减慢下来，那这个时候呢，它就看到地球呢就会慢慢的变大。当它停在地球的某一个城市的时候，下降到地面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它看到的周边的景物啊，和我们看到的呢就是一模一样。那当它又飞起来的时候，随着它飞行的速度越来越快，它会发现呢，就街边的路人啊，还有高楼大厦呀、汽车啊，它们的尺寸都会变得越来越小。如果呢它停下来了，所有的景物的大小呢又会恢复原状，跟我们现在看到的又是一模一样。所以说呢，它的速度的变换啊，它所看到的景物啊，就像看望远镜一样啊，会变大变小。所以啊，超人的电影啊，如果要拍摄的话，应当按照这个拍摄，才符合了科学的原理。好，那我们总结一下，为什么我们说爱因斯坦超越了牛顿？
他超越牛顿的原因呢，第一是他敢于质疑权威。牛顿呢，在他发明牛顿定律的几百年中呢，一直推崇为世界第一的科学大神，而爱因斯坦呢，有勇气质疑他的对错。第二个呢，就是他对定律的理解比牛顿更加深刻，因为他认为呢，所有的定律都是建立在公理之上，或者说建立在一个前提之下。牛顿的定律，它的问题出现在哪里呢？它的问题就在于牛顿想当然的认为呢，存在一个绝对静止的空间和一个永恒流逝的时间，也就是说绝对时空观。这个呢也不能怪牛顿，因为呢他这个假设或者前提呢看起来就是天经地义人类呢几千年来呢都是这样认为。牛顿呢就没有去认真的去找到他的证据，有可能在当时的那个条件下也找不到证据。当然了，他按照这个假设，在当时呢也没有人可以反驳他。而爱因斯坦提出相对论的时候，它的前提呢就不同，它的前提呢是光速不变，而光速不变这个前提呢是被实验所证明的。于是爱因斯坦就修改了牛顿的假设，他认为呢，绝对的呢不是时间和空间，而是呢真空中的光速。不管你在什么样的参考系中，真空中的光速是恒定不变的，而时间和空间呢都和运动有关，都是变化的，所以说呢绝对时空并不存在。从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牛顿的前提呢是他想当然，而爱因斯坦的前提呢是通过科学的实验呢证明的，这之间呢存在着天壤之别。爱因斯坦在后来他提出的广义相对论中呢，又提出了另外一种假设，这个假设就是光速不可被超越。自从爱因斯坦下了这个结论关于超越光速这件事呢，无数的科学家呢都想推翻这个前提，就像爱因斯坦推翻牛顿的前提一样。那么呢，如果有人可以推翻爱因斯坦的这个前提，他也将成为人类最伟大的科学家。那么关于超越光速的问题呢，到现在呢就很多人的认识都很模糊，因为现在有很多人可能呢是看科幻电影看多了入戏太深，就认为超越光速是一定存在的。还有的人认为超越了光速时光会倒流很多这样的看法。还有的人说，特别是现在关于量子纠缠的这个，很多人认为量子纠缠就已经超越了光速。关于量子纠缠有没有超越光速以后没有时间再讲解，我这里就这样说吧。如果全世界有人能证明超越光速的存在，那么他将超越爱因斯坦，成为人类历史上最伟大的科学家。这个说法都说小了，你将成为人类历史上最伟大的人类，这样来说还更贴切一点。诺贝尔就是亲自给你颁奖，他都需要仰视你，你不必谦虚，就等着接受全人类的膜拜吧。如果你只是看科幻小说就相信超越光速这件事存在了，那我建议您还是听听爱因斯坦是如何下的这个结论。关于这个问题我们下一期视频再为大家讲解。如果您对我这个话题感兴趣的话，请订阅关注一下我的频道。下一期再见。